台北地区药妆店啊，连续发生了这个昂贵的生发水的这个遭窃的案件，就警方调阅监视器，发现了这一位啊嫌犯戴帽子犯案啊，一度怀疑这小偷是因为发量稀疏偷来自己用，但是后来店员发现抓到人才发现小偷明明头发很浓密，原来是看准这生发水单价高才会呢专偷生发水贱价来转卖。红帽男子背大包包走进药妆店，锁定架上昂贵生发水，伸手摸走，快，很准，不忘回头瞄一下有没有人发现，接着走向后方角落假装没事，继续挑着商品。另外一个镜头清楚拍下男子偷生发水之后塞进外套内侧，动作熟练。原来他是一名惯窃，非常狡猾，生发水要价5000元，他却刻意拿20几元的饮料结账掩护。之前得手好几次，但这回他偷完东西要离开，当场被眼尖的女店员发现，大喊有小偷，追出去。男店员听到，冲去抓人。嫌犯不断狡辩，男店员抓住他，小偷拼命挣扎，两个人拉扯推挤，缠斗将近10几分钟。路人看到，赶快加入，通知巡逻员警。嫌犯专偷知名品牌生发水，又戴帽子想要掩护，犯案好几起，警方一度怀疑他可能是发量稀疏才会偷东西。他所偷的产品哦，这个市值是大约4-5千块，将近5000块。然后在这些脱手的市场上面的话，它是以大概一瓶大概1000出头的价钱去做转卖动作。明明就是转卖，但小偷却辩称是要自己用。警方发现他本人头发非常茂密，进一步追查，戳破他的谎言。中央新闻台北综合报道。